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猫，欢迎收看轻电科技。将电子设备小型化一直是整个数码科技市场的愿景，但往往把设备做小要付出的成本会更多。比如我们装电脑同配置搞 ITX 要比 ATX 贵上不少，安装上也更加困难。不过市面上存在着一种专门做的很小的主机，就是 NUC， 它们通常使用笔记本的核心部件，运用更好的拓展性，将体积压缩到极致，集成度非常高。今天我们要给大家展示的这台 NUC 并不是最近的新款，而是一台两年前的老型号，英特尔 NUC 8豆子峡谷。为什么我会选择一台过时的老型号？不妨让我们先看看豆子峡谷的核心配置。细心的观众一定发现了滑点，亮点就在于处理器的型号 i5-8259U。这款处理器是2018款13寸 MacBook Pro 的定制处理器，其搭配的655核显也是 MacBook 使用过的型号。这就意味着，如果我们使用它来安装黑苹果，处理器和显卡不用寻找额外的驱动。了解黑苹果的玩家们应该非常清楚，装黑苹果最复杂的就是完善各种驱动，而豆子峡谷上两大核心部件直接免驱，大大减小了安装上的麻烦。再者说，18款 MacBook Pro 的核心配置也不算过时， NUC 8豆子峡谷的655核显甚至比后面的 NUC 10还要更好，日常使用性能绝对足够。所以说豆子峡谷是目前最适合装黑苹果的 NUC， 这就是我选择它的一个重要原因，能够很方便的体验 Win 加 MacOS 双平台。除了系统体验多元化， NUC 8豆子峡谷另一个吸引人的地方就是它小巧的体积。豆子峡谷有薄机、厚机、青春版三个版本，选购时我们需要注意区分，青春版配置稍差，厚机加装 SATA 盘改无线网卡更加方便。薄机顾名思义体积最小，也是我这次选择的版本。说回主机，它有一块黑色塑料顶板和枪灰色的金属外壳组成，三面都有散热网孔，前面左侧还有一颗会发光的电源按钮。实测下来，豆子峡谷薄机的三维尺寸约为 12.2×11.7×3.9 厘米，装上内存和硬盘后重量不到500克，真的非常迷你，比常见的 NUC 都要小不少，比 Mac mini 瘦了整整一圈。这放以前谁敢想象一台完整配置的电脑居然跟充电宝的大小重量差不多，别说放包里，装进衣服口袋也不是难事。如果你有 NTR 的喜好，还可以将苹果贴纸贴在豆子峡谷上，真合适。那虽然体积不大，但是豆子峡谷的接口配置没有落下，该有的都有了。机身正面是两个 10Gbps 速率的 USB-A 接口，一个 3.5 毫米耳麦接口，背面有一个 HDMI 2.0， 一个 RJ45 网口，两个 10Gbps 的 USB-A， 一个雷电3接口。不管是 Windows 还是 MacOS 系统下，它们都能正常工作。我们买来豆子峡谷其实是一个套件，不含内存和硬盘。拧开主机下方的四颗螺丝，拆下底板，可以看到豆子峡谷使用的是笔记本规格的内存条，内部有两个插槽，支持 DDR4 内存。硬盘方面配备了一个 M.2 接口和一个 SATA 接口。薄机装 SATA 盘需要拆掉硬盘的外壳，不然合不上盖子。我直接装了 M.2 的硬盘。上面讲的都是我比较满意的部分，下面就稍稍吐槽一下使用中不太方便的地方。首先是电源开关，这个按钮偏软，触发压力很小，容易误触。有时候我想拿起主机插后方的接口，不小心摸到就给关机了，有些闹心。另外就是电源，英特尔的 NUC 系列主机使用的都是外置电源，需要一个额外的适配器。如果能像 Mac mini 一样内置电源，只插一条线，相信会更加方便。我这台豆子峡谷原机自带90瓦的 DC 圆孔充电器，好在体积不大，约为主机的一半，重量也比较轻。豆子峡谷上有一个雷电3接口，那么是不是可以用体积更小巧的 PD 充电器来供电呢？答案是不行。我尝试了几款大功率 PD 充电器，接入豆子峡谷后都无法正常开机，所以想要带着它上下班，要么随身拿着电源适配器，要么再买一个电源放在家里。外观硬件就说到这里，下面咱们聊一聊系统体验。豆子峡谷安装 Windows 后，类似一台轻薄笔记本，性能说不上多强，以日常办公、影音为主，玩 2D 游戏和英雄联盟已经是极限了。切换到 macOS 下，它的玩法或者说实用性会更强一些。怎么安装 macOS 我就不多说了，大家在百度上都可以轻松搜索到。 NUC 8豆子峡谷是一个非常热门的黑苹果机器，有很多大神为其适配。我目前安装的是最新版本 11.5， 除了不能用隔空投送和随行，其他的体验已经非常完美了。机内自带的蓝牙网卡都能直接驱动，不用额外改装。如果你们需要这个版本的 EFI 文件，可以私信我。需要注意的是啊，咱们玩黑苹果也就瞎折腾体验一下，有条件还是应该支持正版的。 Windows 用户切换到 macOS 下，使用习惯最大的改变就是状态栏小图标从底端移动至了顶端，关闭缩小窗口的按钮从右边移动到了左边，还有键盘组合键 Ctrl 变成了隔壁的按键。 Adobe 全家桶在 macOS 上的优化确实比 Windows 要好一些，我用它来运行 PS、LRC 修图什么的，比 Win 下更流畅。但是游戏方面 Windows 的优化会更好，同样的硬件，豆子峡谷在 Windows 平台上运行 Dota 2帧数和画面都要优于 macOS。 至于日常的应用， Win 10跟 macOS 五五开，我是感受不到有很多的差别。 macOS 的优势可能在于安装软件成本高，给长辈使用不用担心流氓软件的入侵。总结一下 NUC 8豆子峡谷的优点：
一是便宜，套件价格大约1700元左右，硬盘、内存容量可以自由搭配，整体花费不算多。二是系统体验丰富 ，Windows 加 Mac OS 双平台，网上攻略、配置文件极多，简单的抄作业后就能配置好。三是体积小，如果有携带资料的需求，可以轻松装入口袋。如果你想买豆子峡谷来作为主力机使用，我其实不太推荐，它更适合作为一个副机。你有一台强力的 Windows 游戏机，它可以装个 Mac 当做办公小主机，你有 Mac 它能当个 Win10 小电脑，打一打撸啊撸什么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对你有帮助，可以点击一下订阅，我们下期再见，886。